小红来听农民。咱今日特别邀请我们的爱心中破山跟大头山，这位来给咱介绍上好吃的往来料理。现在中破山要教我们的是凤梨龙产石斑片。来那个龙胆石斑嘛，然后先打一颗蛋，然后弄一点点太白粉，那个拿来。小饭要先炸，这样起来的话，那个口感会比较滑溜。然后油温的话，大概就160左右。那要怎么看160呢？就手掌心微微的发热，就大概160分钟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一片一下一下喽。放松一下，避免它结块。在炸的时候，等那个泡泡比较小、比较消失的时候，它就会下来。我们先起来，让温度高一点再下去，把它的油逼掉。然后我们通常这个是用烫的就好，因为我们没有油锅，就把这个稍微烫一下。有颜色的红黄绿就会稍微烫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用点点油，老姜、蒜头、洋葱，蚝油，一点点米酒。调味料，盐巴，一点点盐巴，稍微一点点糖，可以粉，胡椒粉。那我们刚才凤梨先蒸开之后，让它的酸甜度跑出来，然后再下锅，它也顺便利用它那个汤汁，而且一些酸甜的味道在里面。木耳，龙胆。番茄，稍微让它爆炒，味道吸进去，那会更入味。那就可以吃到那个欧莱那个生干冰那种口味，微酸的口感。然后老板秋饼，把盘子过来，这样子，然后先洗来给你。微调一下，那颜色过来，漂亮的颜色，然后在上面。OK， 成功！哇，成功！好棒哦！凤梨龙船石斑片，凤梨龙产石斑片完成喽，好棒哦！你们学会了吗？嫁翁来。